怪上好，贵阳，你们好吗？好久不见，你是不是很久没来贵阳了？啊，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，很高兴今天见到你们啦，那就先唱歌了，好不好？有没有听过怪咖？到副歌全场一起唱，好不好？ Come on.
痴痴了，我的职业也不是天生的，熟练了，喜怒就合并了。你的理由是星星点点的，我尽量充当气氛营造者，忍着沉默，这普通的角色。你都要被挤飞出来了，我感觉你上半身跟下半身都脱节了，你要注意安全的。哇，你这个姿势对身体不好啊。啊，你们前排的朋友是不是很早就来了？三月份就来了？没有啦，昨天晚上就来的朋友举手。哇哦，你们真是，哎呀哎呀，辛苦你们了。我注意憋尿哦。可以。好吧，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希望你们跟我一起唱，你们很熟悉，好不好？好。好吧，音乐起，谢谢。我看这边排最远到哪里哦？啊，到这里吧。我看看，看看，哦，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话筒吗？
点，说话的方式简单点，递进的情绪请省略，你不是个演员，别设计那些情节，没意见。是什么歌了，我看一下哈。啊，想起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这首歌呢是比较特别一点，因为是应该算是就是算是我唯一签的两个新人里面的一个人写的。他很厉害啊，他写歌超级厉害。然后呢他姓郭，很多人都知道的吧，他名字叫什么？郭冠廷。哇，太棒了，那我们先把他请出来好不好？有请郭冠廷。大家好，哇，你跑两步都感觉好喘哦。哇，好累哦，是不是最近是胖了？有最近减肥有减吗？好，有好认真减肥吗？好，不聊这个是不是要发新歌了？是的，发了新歌，那什么时候发？大概
大概十几号，十几号就要发新歌哈。对，我告诉你，他后面那首新歌了不得。那我们今天先不聊新歌，莫名其妙。所以我们今天先聊一首他帮我写的一首歌。我跟你讲，我就是因为这首歌，然后跟他产生了缘分，叫《彩券》，你们听过吗？哇，写的好好听哦。你就像，哎，你像什么来着？神经病是有毛病啊！就是那首。好了。你想先念，好了，这样子，一会儿你这样子，你负责那个角落，好不好？好，我负责这个角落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我们俩合唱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就这样哈。行，你千万不要跑调啊！尽力吧。好的。好，来，送给大家彩券。您手上的荧光棒，荧光棒不够亮哦，要把手机打开哦，好不好？快点，把手机全部人都打开，跟着我们哈。跟着我，3、2、1，走！哎，左，哎，右，那就是你们的右，哎，左，准备。在我遇见你以前，也有流不完整的睡眠。我中过最惊喜的彩券。和全宇宙的失恋，是不是你本命年？我平常不会搭讪，别拿我当作惯犯，纯粹是缘分使然安排你的我顺风车。一段假头很有趣，但天气晴，你说你最喜欢说着，眼睛也弯了起来。在我遇见你以前，也拥有过完整的睡眠。我中过最惊喜的彩券，是第二天的未接来电。是没花完，翻一翻我的 Instagram， 欧洲、非洲都有你陪着。Hey sweetie baby， 拜托，告诉我这是真的，你不会像仙女一样抱完人就飞走吧？好傻，因为我不信这世界有谁。陪得上你好，却又该把你真的回答。就在我遇见你以前，总以为爱不能
好不好听？好听。有没有看词听？没有。你们要看词听歌，要养成习惯哦，因为词对中文歌曲来说很重要。然后他的歌每一首词都写得特别好啊，你们要回去听好不好？好。他叫什么名字？郭冠廷。哇，听上去像郭顶一样。好啦好啦，开玩笑啦。好啦，很高兴你今天能参加这个音乐节哦，好不好？希望你后面那首歌可以感动大家，好吧？都感天动地，好不好？尽力尽力尽力。哇，还有一个我们两个一起的啊？什么？还有我们两个一起写的那个？哦，还有是我们两个一起歌是吧？对。所以那首歌是给我唱吗？听点的都行啊。不，就是给我唱。好，但我那舍不得，不太好听那个地方。好了，就好听哦，超级好听。好了，那就下去。几月分发的发来着？十几号啊，十几号，好不好？十几号看你的了啊。拜拜啊！十九号事先躲起来啊！好，躲起来。神经病！下班了，各位。下班了啊！你终于下班了啊！去夜宵店等我啊！哇哇，贵州的东西好好吃哦，真的好好吃。吃的我告诉你，第二天呢，你在马桶上下不来哦。真的没骗你，哇，真的。同学们，下一首歌你们也很熟悉哦。我们反正我话筒给你们，就你们唱好不好？好，来吧。这条我们熟悉的街，你准备好的台词全念一遍，可我还在逞强，说着话也没能力治好等你去的方向，至少真的来到贵阳这条街，有多希望在另一条街能遇见，思念在逞强，不肯忘，怪我没能力跟随你去的方向，若是可以接触新的人生，爱你到最后不痛不痒，流言在计较谁爱过一场，伤了伤，爱过你很深。
干什么？这是都你们唱好不好？这赶着回家是不是？我好不容易情绪酝酿上来了，没必要唱这么快吧？从这里重来好不好？来，让我酝酿一下。老师从最后一段来。哪句来着？等后来啊。后来我的生活还算理想，就有一天晚上，你白发苍苍，警察叔叔和消防疯了啊！唱到天亮 ，Oh no！ 开玩笑啦。哦，好吧。接下来这首歌呢是，哦，你们前面的同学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，因为我看到你们确实是有点挤了。哦，不像有些男生已经完全贴在女生身上了。哦，要注意安全啊，你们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好不好？哦，千万不要什么，呼吸上不来哈，注意安全一定要哈。出来看表演还是要注意安全第一哈。好吧。明天你们上班吗？不是。今天几号？六天。今天礼拜几啊？礼拜三的哈。哦，对不起，我忘了，我以为是周末呢，好吧？那你们，哦，对不起，哦，是节日是不是？对。哦 ，I'm sorry。远道而来的朋友举手。堵车堵到死的朋友举手。好吧，我没有啊。反正到这里没有，还蛮顺利的。啊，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就让我们一起去流浪吧。不知道为了什么，忧愁的烦扰着我，越是会接着月光。快要夜深人静了。
我看着湖面平平淡淡，好像还有艘小船，很难亲近的我本来很好，你为何来打扰我？最后一首歌了，看完要答应我安全回家好吗？一定要安全回家，每一个人好吗？全程一起 come on。 我该规矩的跳舞没高，我好像还记得愿望是什么？当初的自行车一个散了，我们在叛逆的坚持什么？用我今生的硬币做选择，反正我们也没去处要破策，原谅我可好，原谅我可好，我傲慢的青春默里奔跑，在黑夜里舞蹈，你们嘲笑的春会停靠，原谅我可好，原谅我可好，不是配的青春，最遗憾的是你用最后的距离目送笑的
吵，笑我可好，嘲笑我可好，我幼稚的青春。我们已失去到